记得我刚进入道场的时候，有个机缘，我就成全了一个人，成全了一个人。哦，他不相信，他不相信。那一天刚好是心灵讲座，下课之后我们在那边成全他，他不听。上去之后，刚好那个王灵来的时候，他说他今天要找一个人算账，要债，就找他，就找刚才那个人。找了之后，他还是不相信，不相信啊！第一次看到嘛，啊，他说没有关系，你不相信没有关系，来，你告诉大家，你看你做什么工作，你工厂倒掉几次？你不会讲，我听你讲，你倒掉三次，你这三次的倒掉都是我把你弄的，哎，我都有令来的，我就从最后这一次怎么发生的，我讲给你听。你要讲还是我讲？你要讲还是我讲？哎，他在做那个小孩子抽糖果那个牌子啊，是不是一张纸啊？里面有印好了啊，就贴起来，这样我用要贴起来啊。小孩子一用，哎呦，说哦，有中奖没中奖？有没有那个？他就做那个哦，啊，整个货柜做好了，要外销出去哦。结果呢，还没装的时候，已经饿了，所以带他们的员工就先去吃点心。点心吃完的时候，才回来装。就在吃点心那一段时候，刚好下一个雨，也没有多大，也没有多大，但偏偏就是他们家仓库啊，有一条水沟啊，就是堵起来，堵起来。那堵起来水会不会满起来？那满起来刚好是跑到里面去，对不对？跑到工厂里面去啊。那这些纸啊，遇到水的时候会怎样？它水跑得快还是跑得慢？啊？如果你不懂，回去晚上实验一下，拿一张卫生纸哦，放在茶杯里面，放在水有水茶杯里面，看它速度快不快？很快。一个点心吃回来，整个仓库里面所有要装的货柜的那些成品，全部都是湿的，湿掉了。淋到雨啊，被淹了，淹水啊，那个晒干有没有用？没有。你知道那个我们的书本如果淋湿了再晒干会怎样？会变波浪形的，对，一下子一夜之间就破产了，一夜之间就破产了。对，就王宁替他讲，他说第一次你赚了钱我有原谅你，但是你从来都没有一句话想要还债。是的，你当初买钢琴什么琴给你的主女，你生活过得那么好，但是你从来没有说要还我们，从来没有说，说我也不会饶了你，不会饶了你。那个当下吓死了，吓死了。我们怎么知道他的事？我们也不知道。后来他自己讲，跟我们讲，我们才知道。当下说要清国要安堂，哎，回去的时候他太太极力反对，极力反对，哇，就他觉得不相信，就觉得不相信，就这样。啊，后来他就很痛苦的每天喝酒啊，发生车祸，脚锯掉一只脚，哦，发生车祸锯掉一只脚啊，然后就过着等于说残废的一生了。我在讲这件事情，应该里面有人知道是什么人了，有没有人知道这个故事？有人举手一下，我看有两个人举手，两个人，你们都知道我在讲谁吗？哦，按，啊，你们算和我一样的年龄哦，差不多哦，啊，您都知道是我讲谁吗？哦，好在还有两个证人，那是真的，真的。你看，他连要回去执行的，他的愿力都没有办法。那个已经早上门来的，已经早上门来，所以有时候你的一切的计划都很顺利，你的评估也都会赚钱，到最后都没有赚到钱。说实在的，你要赶快做好事，赶快做好事。啊，做好事的时候有空没空，就打个电话给叔叔老大人说，哦，我如果有存一点，就赶快把我还掉，知道吗？然后看你的交情够不够，说啊，如果不够，
希望老师你也帮我还一下，以后再还你哈、哦。看你交情够不够啊？你有没有在做啊？对不对？你有在做，搞不好师长都还有帮你一点忙嘛。不可能说，你没有啊啊，人家就会把你解决了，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因有什么？因有头，再有足。对对对。对啊，今天怎么会讲到这个地方来呢？因为阎王叫你三更死啊，绝不留你过五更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对啊，我们都有冤欠，我们都有欠债，都有欠债。哎，这个人为什么做事业起来，做者为什么那么顺利会赚钱？这个人参加选举的时候，为什么都会那么顺？其实就是这个，他已经都把能量储存好了。有时候一下子你一辈子要服务众生，你有办法服务这么满吗？不可能嘛，你说一个总统也不可能这样啊。啊，但是就是你已经有这个德气，有这个德气，这个叫基本功啊，基本功不是这不一定是这一辈子做来的，已经累世留下来一个基本的功，就是这样。哎，这些如果你没办法了解啊，你就会痛苦。准就是一年果报的啊，每个人都想要有钱啊，每个人都想要健康啊，每个人都想要漂亮想要潇洒啊，每个人都想要家庭和乐啊，但偏偏那个日子过得非常好的人，他们就没有吵一个架，好像很痛苦。我看那个胜利组合，什么叫胜利组合？夫妇学历高，又长得好，身份地位又高，家里又有钱，子女又非常好，读书也读得非常好，这偏偏就是夫妻合不来而已，因为太好了不行，太好连上天都会嫉妒你，好像这个意思。嘿，好奇怪，像这种组来找我，我真的最近都这种人来找我呢，来找我咨商啊，那怎么办？哎呀，书读得很高，都读到博士了，他想不通，想不通，都读那么高哦，都在教人家的人，那自己也想不通，哎。所以有时候他们是博士啊，你们是什么知道吗？博土。博土比较稳啊，因为下面那话很长啊，很长就很稳啊，那个博士下面那短很短啊，歪歪的。对，所以不管你有什么功夫啊，我认为学习做人是排在第一件。所谓学习做人，就是懂得做人，懂得服务别人。因为一个懂得服务别人，你会满足嘛。那、啊、你会满足的时候，自然而然、啊、哎，各方面你都能接受。好、哦，来，还有我们的院长在说，谈这个信，信则呢，人之本也；无信，则不立。哈、哦、啊，人所言呐、啊，一定要啊，切遵守啊，一定要遵守。信用呢是很重要的，尤其你是做生意啊，如果你的货款时间到没有给人家。价钱讲好了，变来变去，哦，你这个都有影响的。记住一句话，我们台湾人的这种市场文化，它是很可爱的哦。市场文化是很可爱的，你没有感觉吗？你问那个卖菜的说，这个白菜一斤多少钱？他说呢，啊，25块。他说好，你就跟他说好，我买三个，要买三个哦。哦，三个，哇，三个称一称呢，啊，就是100块，100块，哎，你就拿了100块给他，他等一下会说啊，我拿两只辣椒给你，啊，一个姜，还有什么，啊，葱，啊，葱，又加个什么东西，嗯，他为什么会加这个东西给你？因为他本来跟你说一斤几块。25块，对不对？他想要给你杀价，啊，你没有杀，你没有杀，你好脚喝咖，好脚没有杀，他没有杀，我过意不去，不要赚你那么多啊！我就要加个葱啦，加个蒜啦，加个辣椒啦，加个姜啦，加个什么东西给你？嗯，这是我们台湾市场的文化，这是很好。好，来，我们再来谈，惜为者呢，言不顾行呢，行不顾言。如果你是这样的，你的人生大概就没有机会了，尤其在这个时代，资讯这么的发达，你讲话没有信用，
或者你说了谎话、哦、还是说了没有做，有这些记录人家都是看得到的。你看一个学生到外国去留学，毕业之后要去应征工作，怎么应征都是没办法录取。有一次他的当面跟那个面试官说，你们有种族歧视哦、哎、他说我们没有种族歧视，你的条件是我们公司所属想要用的人、哎、你的学历、你的经历、你的条件就是最好的，但是哦，你有记录很不好。你刚到我们这个国家来的时候，你做这个捷运啊，你跑票三次，逃票三次就对了，哎，啊才逃三次啊，一次就不行了，啊，因为我们的国家设立的制度，我们不想用了很多的监视系统和监督的人来监督人，我们要助力，要懂得助力，所以助力就讲究信用啊，就讲究信用。但是你有三处人没有信用，在我们这里是太多了，一处就太多了。像你看这种人，他就要那种国家生存是不可能的。所以说，把我们谈的这个信用呢，就是很重要。我们人是三才的其中天地人，对不对？哦，是三才之一嘛，三才之一，所以要守这个信，仁义礼智信，信是最重要的。如果你没有守这个信呢、啊，前面这四个是白修的。你不要认为这样，信是最重要的。哦，信用的地方是很多，时间的信用，虽然信用，上课提早十分钟，上课都轻松。对不对？啊，十分钟才差一点点，你每次用跑的很匆匆忙忙这样跑过来，太辛苦了，太辛苦了。我宁愿就这样提早起来，啊，早上要出门的时候，我一定会提早两个钟头，该把我运动的时间什么都做好了，该做好我都提早起来，我就故意这样把时钟把它定这样，刚好两个钟头，哎，啊，出门都刚刚好，不管坐五点的。哦，坐五点五十分的车，我就要这么做，啊，这样就往前挪嘛，时间上、金钱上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然，所以要修这个信，这、就是五常里面最重要，五常里面最重要的一场，仁义礼智信，信是最重要，所以我们今天刚好谈到这个信的时候，啊，希望我们都朝这个地方。小细节一件一件记住去把它记起来，哪个地方我们做的不好去把它改进、哦、就成于中行于外，说以上处诸呢要以信，啊，以下导致怎样也是以信，都用这个信用、信仰、信心，它是会联合在一起的，会联合在一起的、哦、一个人你遵守愿力，遵守愿力就是你对道有信心嘛，你才遵守愿力。啊，你要遵守愿力，就是因为你有这个信仰嘛，有这个信仰才能产生这个力量。这个刚好就环节都扣在一起，所以信用是在五常里面它是最重要的。同修之间，我们宁愿啊有不对的地方，我们互相提醒一下。哦，导以下导出以信嘛，以上呢也是处出以信，互相提醒一下。啊，我们今天明明相约要去礼办，或我们要去远途的地方，哦，你迟到了，会不会影响全部的人？会哦。你看，坐飞机，你相信你迟到了，人家不会把飞机开走，哎，拖拖拉拉，一台飞机几百个人在等着你一个人，等了一个人，你这样对吗？这样是不对的，这样是不对，哎，现在观念都是错误，都是错误的。就有人曾经下达说，把那个行李下来，把行李下下来，因为说怕里面有危险啊。你一个人没有上来，就怕里面有危险。所以守信用是很重要，时间上、啊、金钱上、语言上各方面的条件，要把这个信用维持住。所以今天我们的啊人才的九大
条目呢，我们讲这个以祝呢来办事呢啊，讲这个信用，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。最后祝大家好，谢谢。